中央社记者汪怡如，高雄五日电，轰隆引擎声震天价响，20台哈雷机车车队今天晚间集结出动，包围高雄市总图，为导演郑文堂的新作充足造势，也为今年的高雄电影节闭幕画下华丽句点。高雄电影节今晚热闹落幕，17天的影展期间，总计有220场放映，合计超过50组影人登台，创下46场次完售纪录，是影展17年来最佳纪录。在郑文堂的领军下，由蔡昌宪、闪灵乐团主演的闭幕片《充足》晚间举行世界首映。郑文堂说，这部片的主角阿德是自己80年代参加街头运动时所认识的一群朋友的化身，他们都不是台面上的政治人物，但他们对民主台湾贡献很大。郑文堂早年参与许多街头运动，亲身见证了在台湾民主化过程中不断以肉身冲撞体制与各种禁锢的无名英雄们，我很有感触。为什么那么多无名英雄都被大家忘了？我也一直想，为什么他们可以这么冲，以一致的理念拼着，或许不知道冲到最后是什么，但内心还是有这么多热情跟理想。在充足中，郑文堂试图以举重若轻的手法处理他藏在心里多年的这份沉重。里头的场面有摇滚，有武打，有民俗阵头，风格冲突又夸张，用喜感的方式去说，也许让大家觉得不正经，但我内心真的很正经。充足的总经费达3000多万元，对郑文堂是不小的负担。自2014年起开始，他一边拍摄后制一边筹款，今年底才要正式上映。这过程中，闪灵的主唱 Freddy 临场，所以从街头的摇滚歌手成了殿堂上的立委。所谓选前选后，换位置换脑袋，常年与许多运动人士与政治人物往来的郑文堂对此点滴冷暖在心。他说自己2007年认识林场佐，合作过 MV 拍摄，别人我不敢讲，这个人没变，完全同款，选上也一样，电话还是很好找，我应该可以打包票，即便他以后又选上什么也不会变。郑文堂说，后来在街头或其他场合遇到林场佐，还是无话不谈，自己反而成了提醒他言行的角色，每次看到他聊起天还是都乱练笑话，我还得提醒他身份不一样了。106万1105